给大家看看咱们这一款升级的自卸车啊，这里加了金属一个开关啊，金属灯光开关，打开可以亮。头顶上有一个电量显示啊，看看8.17啊，电压显示，遥控器啊，这是它的遥控器，咱们打开遥控器，好，一个仿真的声效啊，声音也是可以关闭的啊。咱们看看这个起斗，起斗的话，理论上可以承载20斤啊，然后载重的话可以载重40斤，前进后退、转弯都是可以的啊。看到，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